Please check that you have not left anything behind on your seats or in your seat pockets. Due to China custom requirement, random taxing may be OK， 好。我姓陈哈，咱们旅途行程的程。哦，很成。好像这里还有一个老乡啊，500年前是一家的。我们本家人哈，本家人太有缘分了哈，太有缘分了。是啊，对。我的名字其实也挺好记哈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，就是我的名字了。啊？不是起来哈，起来不是国歌哈。义勇军进行曲所以我的名字叫陈义勇，名字比较好记哈。然后来到广东以后呢，还是入乡随俗嘛，广东这个地方叫名字喜欢带一个所以陈义勇这边的话，大家都喜欢叫我阿勇，你们叫我阿勇就可以了，比较好记一下哈，叫我阿勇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呢，这个6天都是我哈，没有特殊情况不会换人。除非你们嫌弃我了哈，只要你不嫌弃我，我这6天就不走了哈。OK， 好。咱们这个大巴车现在还不确定哈，还不确定，因为明天咱们是自由活动，所以大巴不确定。我们今天晚上还是要把所有的行李物品拿下大巴车，怕后天会有这个变动哈。咱们这个餐厅就在附近。其实从酒店那个地方走过去都能走过去的，这样不到400米，不到400米，但是我们大巴车只要绕一个圈，400米很远绕个圈过去，400米很近啊。刚刚下了一点雨哈，刚刚下了一点雨，所以我们先在酒店附近吃个晚餐，然后再回酒店。回酒店的时间要50分钟。哇，那个就远。50分钟左右。这个机场不是酒店，这个机场正好夹在3个市的中间，所以到哪个地方都不方便。大家有没有以前飞过这个地方的？我们去不勒里啊。都是第一次吧？因为这个机场飞新加坡的这个航线是刚刚开通的。1月16号刚刚开通的新加坡直航。是。1个星期只有3班，26，一天1班1个星期只有3班，刚刚开通的，所以大家第一次飞这个地方也很正常的。对。我们现在的话还是先去吃饭吧哈，先吃饱。今天大家也辛苦了，而且过关有点慢哈，小机场这是一个小机场，所以这个速度会比较慢一点点。然后先吃饱了以后呢，我们再聊一下后面的这个行程，因为马上就到了。这一家的大排档有很多山珍海味美食，有贝壳类，有鲍鱼，有螃蟹，有虾，有鸡肉、蔬菜等等，大家就尽情的享受。哇，那个更好。